如果大学校园变成火山口，后果得多可怕。别急，你看到的只是美国纽约州雪城大学做的岩浆流试验。参与者拉来玄武岩碎片，然后在倾斜炉里加热到1200摄氏度，熔岩随后流了出来。在试验过程中，一些孩子还就着熔岩烤吃的，还真是会利用资源。